椅背算改裝嗎？後座嗎？對啊後座的傾斜的角度，這樣還蠻便宜。我沒有想過要改這個。今天就是標準的小換大，想要換大台一點的，有在家人哦，有家人的需求，在比较常跑南部。那這台公里数会不会很多啊？不会。2022年的 Kicks， 看你說的不会到底是跑多少哈？2022